希望你们以后在这个 YY 之上和 IR 这个大家族能够越来越好，越来越棒吧。希望我好兄弟小圆能够在这个 YY 里一帆风顺，二龙戏珠，三阳开泰。反正就是好啊，就是我觉得这个场合我多说啥也没有啥必要，还不如拾了灰的了，对不对？聆听今天晚上快乐旋律，享受今天晚上动感的羞态雷帅，来吧。爱你也许太错，你伤透我已经撇下我，想讲清楚可惜豪情在天，谁能与我争锋、哦、我刚才放错唱歌了。从远处路往前英雄本色，武林攻击我就不喊别的了，我喊一个咱 IR 的这些男神战歌吧，就是把 YY 咱家自己的这些男主播们都带上，也是很久以前写的这首卖了，在这个时间咱们重新回顾一下温暖。出山龙咆哮，吹起连环的口号，战歌一声循环耀，爱儿兄弟成王道，日日夜夜的努力才有现在的成绩，征战沙场只为兄弟，守护家中不离弃，不可比拟的风波创下不败的传说，心血付出那么多，只为老爸一人歌，翱翔天空再展翅，钢铁天使的斗士，一人歌这三个字的必定辉煌破烈日，独占网络的鳌头，征战了一生无所求，昔日王者在遨游，必定歪歪成王侯，知音难遇为你活，封神名臣为你夺，天时地利都已结合，哲家军团不打折，他的嗓音很浑厚，世界繁华已看透，六家军团来守候，我的男神小天佑，大酒吧温暖情，神经病了他来喊，这杯烈酒为你满，爱儿战神小敏感，风云曲流狂笑，游客见他都尖叫，韩都玩的是心跳， YC 那里最闪耀，一旦步入这江湖，为我爱儿斩头颅，陪伴你不孤独，只因身边有烟火，转眼人生数十年，一生苦我一生甜，一生戎马冠中原，武将大哥王小元，万里青铜似雄鹰，辉煌不再是曾经，霸气凌云有神兵， YC 霸主是四星，前方火战狼烟，独自狂笑如疯癫，兄弟情义地心间，为你独占什么山头好多年，你为我干，你依然是流氓头子王小元呢。说五十七二一周年庆典圆满成功。